是一个爆浆团子。哇，这个面好吃耶。好吃，这个芒果太甜了。哇，超大一个！哇，哇，这个天吃这个有点热。夏天不要买这个，这个都有点发酸了，容易坏掉。但是真的好吃。我扒开给你们看一下吧，这个就不吃了，有点酸了。哎，哇！我下次我要冬天买他们家的，他们家这个光头老爹家的这个真的很好吃，馅儿特别足，而且价格也合适。你瞅瞅，就是夏天买，他发的是那种普通快递，就容易坏。我下次就是，冬天的时候买。你们夏天的时候也不要买这个，容易坏。